大家好，我是张家栋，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节目。这几天乌克兰也动用无人机对俄罗斯境内的多个战略目标发动了攻击，前后持续了4个小时，覆盖了6个州。这可能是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乌军对俄罗斯领土发动的最大规模的袭击。过去俄罗斯一般都会淡化事情的严重性，但这一次的影响实在太大，继续遮掩已经没有意义。克宫的发言人佩斯科夫就讲，俄军将分析乌克兰是如何做到的，并采取适当措施，避免再次发生。这等于是变相承认，对于乌军的无人机攻势，俄罗斯本土的守卫力量并没有太多反制的办法。俄罗斯国防部干脆盖棺定论，认为乌克兰很大程度上依靠了外国援助，如果没有西方卫星提供情报，乌军的无人机没有办法飞这么远的距离。俄罗斯这边口水仗打完，美国就被要求对这个事件表态，可能是觉得美国在后面起了作用。白宫给出的答复比较暧昧，重点强调美国的立场没有改变，不鼓励乌克兰袭击俄罗斯，也不会提供协助。这其实是美国对俄乌冲突的一贯的公开立场，这说明美国将继续充当俄乌冲突的后排队员，不会冲在前面，不会主动与俄罗斯发生直接冲突，因为这不符合美国的利益，也不符合北约其他成员国的利益。但是有一点可以确定，美国将继续为乌克兰提供战略担保，并在冲突中发挥稳定器的作用，防止战事升级仍然是美国的底线。当初美国向乌克兰提供海马斯火箭系统的时候美国就规定乌克兰不能用美国提供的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去打击俄罗斯境内的目标。从目前战场态势来看，乌克兰也确实遵守了约定，在袭击俄罗斯领土的时候动用的基本都是无人机，只有在克里米亚方向才会动用导弹。这意味着乌克兰一直在把握分寸，有意识地试探俄罗斯可以承受的底线。在打击俄罗斯境内目标时并不是完全出于报复目的，而是为反攻的战略意图服务，告诉外界乌克兰并没有因为反攻受挫就灰心丧气，而是在其他方向采取积极的行动。这几个月来，乌克兰发动的无人机攻势让莫斯科那边频繁关闭空域，影响到了机场的正常航运。不排除这就是乌克兰想要实现的目标之一。虽然每次都不会持续太长时间，但长期下来，俄罗斯这边它也很难过，面子上更不好看。土库姆斯坦的航空公司已经停飞了莫斯科路线，那么这可能会带动其他航空公司去效仿，这可能导致一种糟糕的局面，在俄乌冲突结束之前，飞向莫斯科的国际航班有可能越来越少。换个角度来看，乌克兰的无人机袭击压力传递的很到位，过去1周内基本每天都有无人机进入莫斯科，已经引起了克里姆林宫的重视。为了保证后方安全，俄军开始把防空系统从前线调回莫斯科以及其他被袭击的地区，这将有利于乌军反攻。对俄罗斯而言，最理想的状态就是乌克兰的无人机一进入领土，或者是在远离市区的郊区，俄军就能第一时间发现并击落，而不是像现在等到造成了破坏才后知后觉地做出反应。俄罗斯做不到，这意味着它的防空系统存在严重的漏洞。那么也有人觉得乌克兰是通过无人机袭击发出强硬的信号，暗示战火随时可能来到俄罗斯的土地上，但这种说法被乌克兰自己否认了。泽连斯基就公开表示，如果乌克兰把战火转移到俄罗斯境内，会失去西方的支持，乌克兰会陷入空前的孤立。这反过来也佐证了白宫那边的说法，美国确实不鼓励乌克兰袭击俄罗斯领土。那么乌克兰在采取行动时，他也会注意尺度，一旦事情闹得太大，反而不好向美国交代。乌克兰用无人机打击俄罗斯境内目标，最主要的目的就是打击俄罗斯的战争信心。如果因此让外界误解乌克兰准备进攻俄罗斯领土，这反而有舍本逐末的嫌疑，这会有更多不可控的风险。俄罗斯它也有类似的想法，所以并没有过多的渲染。一方面讲俄军要加强防范，另一方面他也没有明说如何报复乌克兰。毕竟俄军自己也在用无人机、用导弹去打击乌克兰。
但也没有超出常规武器的范畴。以牙还牙是战争的常态，也许俄罗斯对这一天早就做好了心理上的准备，不过安全上的准备还是稍显不足。这个乌克兰对俄罗斯的大规模袭击不会是最后一次，俄罗斯把责任推卸给所谓的外国援助，可能是没招了。边界地带也就算了，首都地区面对无人机还是如此的脆弱，这对俄罗斯的强国形象无疑是一个严重的打击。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观看，我是张家栋，欢迎各位网友关注、点赞、评论，我们冷静客观的聊聊国际大事儿。